嗨，我是 Kido，今天来和大家分享一首超级治愈的心灵诗歌。我会采更多的雏菊，纳丁·斯特尔。如果我能够从头活过，我会试着犯更多的错。我会放松一点，我会灵活一点，我会比这一趟过得傻。很少有什么事情能让我当真。我会疯狂一些，我会少讲点卫生，我会冒更多的险，我会更经常的旅行。我会爬更多的山，游更多的河，看更多的日落。我会多吃冰淇淋，少吃豆子。我会惹更多的麻烦，可是不在想象中担忧。你看，我小心翼翼的、稳健的、理智的活着，一个又一个小时，一天又一天。哦，我有过难忘的时刻。如果我能够重来一次，我会要更多这样的时刻。事实上，我不需要别的什么，仅仅是时刻，一个接着一个，而不是每天都操心着以后的漫长日子。我曾经不论到哪里都不忘记带上温度计、热水壶、雨衣和降落伞。如果我能够重来一次，我会到处走走，什么都试试，并且轻装上阵。如果我能够从头活过，我会延长打赤脚的时光，从尽早的春天到尽晚的秋天。我会更经常的逃学，我不会考那么高的分数，除非是一不小心。我会多骑些旋转木马，我会采更多的雏菊。